大家好，今日做 Ewoker 带大家行一条位处于香港北面，好接近中国的华山。华山这条路线呢，左边会见到深圳的楼，向右望又会见到香港的大厦，行山之余呢，还可以感受到两岸建筑物的分别。这条路线呢，其实是一条军用的车路，所以整条路都是水泥路，但千万不要轻视它，因为它是不停地上上落落，有些斜坡的感觉还多过45度，再加上无遮无掩，要在烈日下暴晒，夏天下真的要带多些水，小心中暑。西游望月虽然是最高点，但其实景色呢，我就觉得华山那边好少少，加上那边亦都宽敞一点，比较适合慢慢欣赏风景的。看完军徽就正式落山了。今次条路线其实还有很多特别位，譬如北望神州石、大岭练靶场、终点的云泉仙馆、等等，都很值得来看一看的。唯一的缺点就是晒了一点，热了一点，所以一定要带够水，小心中暑。条片是这么多，再一次多谢大家支持 Joey Walker， 多谢收看，拜拜。呢、这个咧就是香港义勇军团军徽啦。咁以前咧驻港英军咧喺个华山山脊咧收足过一啲军用车路，咁而下面咧就系军营同练靶场。咁所以咧呢度咧就会有一个义勇军团嘅军徽喺度。咁虽然而家咧下面啲军又唔同咗啦，咁国旗都转咗啦，咁但系个军徽咧仍然保持喺度嘅。咁令我哋可以有机会更加去了解以前香港嘅历史。咁亦都多謝好似當地嘅居民都會上嚟打理呢個軍徽，令到佢保持新淨嘅。咁我自己覺得，如果行山都可以見到啲軍徽，都非常之有趣咯。咁可以喺度打下卡、影下相之餘，仲可以學到一啲香港嘅歷史，非常好。